好，我是小王教的大场老师。今天大场老师给大家讲讲这个小型空气压缩机的倍速链组装线。大家看一下，我们通过这个空气压缩机呢，长成这样子的。这个空气压缩机是我们这个空调的外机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动力部件。大家看一下，长成这样子的，是吧？我们既然提到我们要对它进行相关的组装，那到底组装什么东西呢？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这个压缩机这个原件啊。我们首先第一个，我们需要把这个盖子的话呢，给我们这个主体部分呢，把它这个要盖起来，然后呢，里面的话呢加上我们这个密封胶啊，这是第一个。第二个的话呢，我们这个上面头有这个胶帽，包括这些部件的话呢，我们需要这个组装。好，还有呢这个部件，除了我们这个组装之外的话呢，还需要对它进行一些相关的检验，是吧？还有呢，我们可能还要贴上我们这个水标，还有呢贴上我们这个生产日期，贴上我们这个批次。还有呢，我们这个检验员的这个代号是吧？好，所以呢，我们需要对它进行相关的这动作。但是呢，我们看一下我们中华设备呢，它是分了6个工位。大家会想啊，老师，那我一次性做完不就好了吗？为什么要分6个工位呢？同学们，大家了，在我们这个大生产中的话呢，我们把一些比较复杂的一系列的这动作拆解成一些比较简单的动作，然后呢，让它连贯起来，它的这个效率的话呢，会大大的提升，是吧？好，所以呢，我们这边呢分为6个工位。好，首先呢，我们第一个来了解一下我们这个倍速链，它到底是一种什么样的设备呢？是吧？好，那老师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倍速链的话呢是这样子的，同学们叫啦，倍速链是这一种滚泽输送链条，在输送线上，链条的移动速度保持不变，链条一直是往前面走的。那链条上方被输送的这个工状板以及呢这个工具呢，可以按照使用者的要求控制移动节拍，在所需要停留的位置呢停下来，是吧？停下来的话呢，我们就可以操作嘛，是不是啊？比如说呢，刚才所说的这个组装啊，以及呢我们这个检验啊，是不是啊？以及呢这个装料啊，以及下料啊，是不是啊？就是这个意思。好，那我们看一下同学们，我们刚才既然讲到，它根据我们这个设计的需求呢，要停下来。那我怎么让它停呢？非常简单，同学们，在这个地方呢，我们有这一个阻挡机缸。好，大家看一下这个阻挡机缸头呢，在这个位置大家看到叫生产线专用的阻挡机缸，对不对？它这个阻挡的话是这样子，同学们，我们看一下，然后呢，它这一个气缸头这个活塞杆的往上面升，然后呢，它这马上可以实现这个阻挡了，是吧？这个就是我们这个阻挡机缸呢，它的这个基本的这个工作原理，是吧？好，但是有个问题啊。阻挡机缸它可以实时阻挡，但是呢，我们也要想啊，谁给它的信号呢？你不给它信号，它怎么知道我要实时阻挡呢？是吧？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看一下我们这个信号头呢，是由我们这个行程开关给的，好不好？可能很多人就说，老师，那我能不能用这个机器开关呢？或者呢，我能不能用这个广体开关呢？通常来说，在我们这个倍数里面，对我们这个工状板它过来的这个差距呢，我们几乎清一色的适用的这个行程开关，为什么呢？它不占地，是吧？还有呢，它不是我们这个振动的影响，在这地方很明显振动比较厉害，是吧？它也不是我们这个环境中这个潮湿啊、腐蚀性的这个东西的影响，是吧？所以呢，可靠性呢，相对起来的话呢，在我们这种特殊的工况里面，它适合一些，是吧？大家看一下我们这个行程开关。好，我们换一款设备，比如说呢，我们这一款的话呢，也是一款倍速链，然后呢，它用的话呢，也是这个行程开关。大家看一下啊，在这个位置有这个行程开关，是吧？好，我们看一下这行程开关呢，我们在这里面呢做一些简单的了解。大家看一下啊，通常呢，它这个样子的话呢也蛮多这个种类的，是不是啊？比如说有这个按钮式的，有这个单轮的，有这个双轮的，是吧？然后呢，它这个原理的话呢非常简单。往下面的话呢，接触的时候它就会通的话呢，就会把这个信号呢会传递过去，是不是？好，我们呢继续回到我们中华设备，再看一下。好，把这个呢，这个隐藏起来，我不管了。好，我们回到这一个设备。好，然后呢，我们还有个问题啊，你完成这个动作的话呢，我现在要停下来才能完成动作，是吧？好，我完成动作，我希望这个阻挡气缸它不再阻挡，那又怎么办呢？是吧？这个动作呢也非常简单，同学们，我们呢只要加上一个脚踏阀。好，当时给大家说一下，我们在这边呢可以搜索一下，这个叫脚踏阀，是吧？脚踏阀的话呢，只要放在我们这个下方，是吧？这个脚的这个位置的话呢，踏一下就可以了，是不是啊？可能很多人是说，老师为什么选择这个脚踏阀呢？因为我们首先这个动作呢，它是一种个性化的，是不是啊？你必须完成之后，然后呢才能进行这个让它不再阻挡。
是吧？而且每个人他的这个工作效率不一样，可能这个人快一点，可能那个人的话呢慢一点，是吧？可能的话，这个人的话在这个中途呢要休息，所以呢，他肯定要跟这个生产的这一个动作的话呢要匹配起来。还有的话呢，我们用脚踏法，其实的话就是我们这个脚踏嘛，是不是？那我们有别的呢，是吧？大家看一下，肯定有。比如说呢，我们现在找一下，有这个手动阀。手动阀的话呢，那就是装在我们这个上面的话呢，我们这个手柄啊或者按钮啊，是吧？大家看一下，以手柄为主，当然按钮的话也有，像这个的话就是按钮，是吧？那手柄阀又为什么不好呢？因为用手柄阀的话呢，虽然它这个功能上没什么问题，但是呢碍事。比如说你在这个位置，然后呢，这个工人是会呢走来走去的，是吧？会碍事，撞到那边的话也会碍事，是吧？所以呢，我们用这个手动阀的话呢是不合适，是吧？好，这个的话就是我们一定要注意的。好，我们进一步的来分析啊，既然工装板包括上面这一个压缩机，它要停下来，停下的话呢，我希望它这个工作的时候呢要比较平稳，是吧？要平稳的话呢，那我们希望这个链条呢，它不会让这个工程板呢产生这个震动、产生晃动，是吧？所以呢，我们应该是希望它们呢会脱开，脱开的话呢，我们这里面是用这个气缸往上面顶，是吧？这个气缸的话呢往上面顶，只要有我们这个链条跟这个工程板的话呢，它们之间这个距离，比如说呢2毫米、3毫米都可以，是不是啊？但是我们要注意啊，通常来说实际上是一个范围啊，因为我们刚才既然讲到，你往上面顶的话呢，它们会脱开。但是至少的话呢，要顶2毫米，为什么呢？因为这个链条呢，它在这个运动过程中，它实际上有一定的这个震动，是吧？所以呢，要大于2毫米。但是呢，不能太高，太高的话呢，我们这一个工程板呢会超出这个界限，有可能的话呢，它就会受到这个限制比较少，它有可能会发生倾覆，可能会发生这个倾倒的这个现象，是吧？好，所以呢，我们一定要注意。好，然后呢，我们进一步的想啊。你既然说，比如说我们这个2到8毫米，那我选择5毫米咯。选择5毫米的话呢，那我怎么知道我跑了5毫米呢？是吧？所以我们今天了解一下。首先呢，我们把这个气缸呢单独的打开，我们这里面应该是有打开的。好，大家看一下，这地方是我们这个气缸。这个气缸的话呢，大家看到呢，实际上呢，在这个地方呢有这个东西啊，大家看到有2个，是吧？这里一个，这里一个，是吧？那老师，这个气缸为什么外面有这个2个头颅呢？这个2个头颅呢，它这个作用呢非常的重要。大家看一下啊，实际上呢，我们找到这个气缸里面的话，这个结构就知道了，是吧？好，我们看一下，我们打开这个文件夹吧。好，这个文件夹里面的话有这个气缸的这个选型的这种指导。好，大家看一下，里面的话实际上有一个东西呢，我们称为叫磁性开关。磁性开关呢，它就可以对这个位置呢起到这个检测的作用。比如说呢，跑了5毫米，那我知道啊，是吧？好，问题又来了呀，你知道又怎么样呢？我停不下来呀，是吧？你知道，老师，我到了这个5毫米了，是吧？那我现在停呢？停的话呢，方法也非常简单。我们这呢，其实有这一个气动的回落。大家看一下，我们呢找到这个文件夹，大家看到我们这边的很多资料啊。都是我们这个上体验课给大家呢提供的一些资料，在我们这个气动回路以后呢，就专门有讲到我们这里面呢，应该是有一种特殊的方法。好，大家呢可以跟我来翻一翻，比如说呢，翻到上面吧，大概几页呢？好，这的话大家看到我们这边的这个文档呢，基本上都是我们一些比较实用的一些回路。好，再旋转一下，再旋转一下，好，来看一下。好。这地方是用的我们这个气缸的中间停止回路所有的这个气缸中间的话，就是在我们这个最低点跟这个最高点的话，它们这个任意之间，我们都可以认为是这个中间停止回路，是吧？好，大家看一下这方的话呢，这表示气源，这是我们这一个过滤的，这个表示我们这个调压的，对压力进行调整，这个是有雾气，对它润滑的。然后呢，这是一个355动中央阀。然后呢，对它这个两边呢同时进气呢，在处在中位的时候，它就会停起来，是吧？所以实际上我们应该一种系统的方法，我们让停的话呢，应该是用的这个回路，是吧？好，还要注意，我们这个气缸呢往上面顶的时候呢，旁边有2个杆子，这2个杆子呢，它是起导向的。除了导向作用之外的话呢，还有一个功能也非常重要，是吧？就是我们现在这个板子的话呢，我们是希望它应该是不会发生这个晃动，所以实际上它还有这个提高这个刚性的作用，可以把它顶起来，是吧？好，然后呢，我们再想个问题啊，我们既然讲到你让这个板子呢挺起来，板子挺起来呢，你必然要这个板子它不会发生这个这个长度方向的这个滑动。
那怎么办呢，同学们？这个方式肯定不能让它滑动嘛，是吧？所以我们应该是用这个定位销插到我们这个板子里面这个销孔里面，大家呢可以去了解一下。好，当时呢把这一个单独的把它拎出来，然后呢首先找到下面这个结构，比如说呢这个地方是我们要了解的这个结构，是吧？好，然后呢对它呢进行孤立，然后呢就可以发现原来呀它这个销子呢跟这个销孔配合，这个时候呢它们之间就会有这个装配力，是吧？它就不会发生这个晃动。好，所以呢这一点非常重要。好，我们呢继续回到我们这款设备，但是呢我们要注意啊，我们这个销呢跟我们这个销孔之间的话呢，好，稍等一下，我们对它进行这一个更新就可以了。有时候会出现这个大的文件啊。好，然后我们看一下，然后呢我们刚才讲到啊，你让它停下来。然后呢，我们这个地方防止它滑动，所以的话呢有这个销，这个销之后呢，我们要了解一下因为呢我们后面的话自己会设计或者呢这个生产或者呢选型是吧？好，销子的话呢大家可以到我们这里面找到这个销子的一些资料，这是这个定位销的材料。定位销材的话呢，我们通常选择的是2大类，一个是这个工具钢 T10A， 还有一个的话呢是这个T10A 跟22钢。主要是这个强度比较高，然后呢硬度比较高，然后呢20根的话呢，它要对它进行这个渗碳，然后呢要沾火，是吧？好，还有一个的话呢是我们这个配合性质，配合性质的话，像我们这种情况的话呢，通常是这个间隙配合。为什么呢？在这个地方需要这个相对运动的时候呢，我们通常会选择间隙配合，是吧？好，所以这个销子问题呢，我们也不多说，我们呢继续回到我们这一款设备。刚才我们讲的这个地方是这个工程板，工程板的话呢要解决这个问题啊。第一个的话呢，这个工程板的话呢，它要耐磨，然后呢要轻，然后呢要振动也比较小，所以呢我们这个工程板的话呢，它这个材料应该是要考虑它这个功能的，是吧？所以的话呢，我们来找一下这个功能，找到我们这个位置，好，倍速链，是吧？好，大家看一下，找到我们这个工程板的话材料呢，它通常是选择，比如说硬化的 PVC。然后呢，胶合板、一次成型塑料板，然后呢，复合材料，是吧？为什么选择这些材料呢？这材料的话呢，它这个耐磨，是吧？好，而且呢便宜。当然的话，有的人说会想，老师用尼龙行不行呢？尼龙的话呢，这个功能上是可以的，但是成本比较高，是不是啊？但是还有别的材料，比如说呢 POM 材料比如说呢我们这个电木也是可以的，是吧？好，大家看一下。还有的话呢，我们看到我们这个工程板的话呢，在这个地方呢，它有4个轴承。这个轴承的话呢，它这个功能主要是起到这一个导向的作用防止我们这个往前面输送过程中发生这个晃动，是吧？还有的呢，把这一个滑动摩擦呢变为滚动摩擦，降低摩擦力降低对我们这个工程板的这个损耗。但是我们还注意，我们这方这个轴承的话呢，它一定要这个轴向上面的话要定位，轴向上的定位的话呢，我们这里面的话呢，就是用这个2个这个垫片的话呢，上下各放一个，它这可以对它进行这个轴向的定位，是吧？很明显的，这个东西呢就是一个一字的螺钉，然后呢锁在里面，是吧？好，然后我们再注意一下，我们现在回到这个结构，这个地方呢上面是一块这样的一个框框，这个框框的话呢，我们要注意啊，它是否定位完全呢，是吧？当然我们后面会分析到。这个定位的话呢，大家要注意大家看到它这个底面的话呢，跟这一个工程板呢接触，然后呢，我们这个侧面的话，这个边的话呢，它是跟2个销子呢连线接触，然后呢，这地方呢一个销子，是吧？好，这地方大家注意，我们这个关于定位的问题呢，我们分析一下，我们称为6点定位原理，大家学一下。什么叫6点定位原理呢？6点定位原理就是我们这个坐标轴，它是呢，在我们这个3维坐标，是不是啊？就是我们这个空间3维坐标呢是 x y z， 它可以沿着这个坐标轴3个坐标轴呢可以移动、平动嘛，还有一个呢，围绕着它旋转，所以实际上呢是3个旋转加上3个平动，所以呢，我们是6个自由度。如果说它6个自由度呢完全确定好的话呢，那就是完全定位。那我们看一下是不是完全定位呢？其实很容易判断。第一个的话呢，我们如果说了解这个定位原理呢，当然我们这个 VIP 呢会专门讲到这个定位原理是吧？包括我们这个家具设计。好，大家看一下。首先呢，我们找到这一个第8章。这个定位的问题，工件的这个定位与夹紧里面的话就会涉及到这一个定位的一些说法。好，我们的话这里面给大家呢稍微做一些描述。定位的话呢，像我们这个地方是一个大平面，跟它底部接触，一般是解决3个自由度。然后呢，刚才这地方呢2个点它连起来是一根线，然后呢有一定高度，实际上是一个面，叫窄立面，窄立面解决2个自由度，这地方解决1个自由度，所以呢3加2加1是6个自由度，完全被确定了，是吧？好，我们再注意一下定位完全的话呢，这点不说。
我们注意，我们发现了这个地方呢，这个压缩机的话呢，它转的时候，在这个地方呢下面有一个 O 型圈，这个 O 型圈大家注意啊，非常重要，因为呢它不断的这个往后面仰是吧？那必然会撞到我们这一个白色的板子、白色的框框。好，这个时候呢，我们用这个 O 型圈呢可以起到一定缓冲作用。O 型圈的话呢，它用的是这个丁腈橡胶啊，就这个东西啊，是吧？好，我们呢回到我们这款设备。我们还要注意，在这地方呢有这个法兰螺膜，这个法兰螺膜的话呢，它这个作用的话呢，其实要注意啊，它就是为了这个防松的。大家呢也了解了解，法兰螺膜呢，它这个结构非常有意思，底部的话呢有这个导刺的，是吧？底部的导刺的话呢，那它就可以起到防松作用了，是不是啊？当然大家看到这个颜色呢有两种，一个是这种彩色，一个的话是我们这个白色，它的话是我们这个锌，还有一种呢叫镀白锌，一种呢叫镀彩锌。它这个作用的话，主要是起到这个防锈以及呢美观的作用。好，大家呢如果说觉得大少讲的课，大家呢听起来很大的收获的话呢，大家可以了解了解大少老师，了解我们小王子教育，这是大老师的这个基本介绍。大家呢可以加上我们的学习群62553171，我们每天会在这个学习群里面公开我们这个免费的高品质的直播课、体验课。好，大家呢可以加入我们的群，也可以用手机呢 QQ 直接扫我们这个二维码呢，加上我们这个学习群。好，我们回到我们这款设备。刚才我们讲的话呢，这地方呢有这个阻挡器啊，阻挡器呢这里面我们不再去多说了，对不对？但是我们还是了解这个倍速链，倍速链的问题呢，我们还是了解一下。为什么呢？因为倍速链的话呢，它有粗有细啊，是吧？一般情况下倍速链呢就是这个不锈钢的，是不是啊？但是倍速链怎么选呢？好，在这里大老师这个简单的描述一下。通常来说的话呢，是对它这个张力实施这一个叫校核，我们可以算出来，通过这些公式，好不好？但是大家看到上面的话呢，每个参数呢，我们都有详细的说明，是吧？好，而且呢，这个倍速链呢，通常是这个两种情况，一个是2.5倍速，一个是3倍速。至于选择哪个的呢，都差不多，没什么太大的区别，是吧？好，这是我们这个前面这一块。然后呢，中间的话呢，因为是重复的，我们就不多说。好，我们的话呢，回到这个位置啊。在我们这个地方的话呢，这个工位我们是把这个空气压缩机呢把它取下来的话呢装箱，是吧？但是我们这一块板子以及呢这个框框头呢，它就继续回流，是吧？它要进入我们这个上下提升机构，然后呢再从这个下面的话呢提升回去，是不是啊？好，大家注意啊，在这地方呢有这个罩子，这个罩子的话呢，它这个作用的话主要是保护里面的这个轴承以及呢里面的这个张机构。好，大家看一下，主要是用来保护的，是吧？为什么保护呢？因为这个位置呢，它有一些这个灰尘以及呢一些泥垢，它都有可能的话呢进入我们里面这个区域，是不是啊？所以的话呢要进行保护。但是呢，我们这个罩子的话呢，我们既然讲的这个保护度呢，这个罩子的话呢，我们通常用的是钣金材料。钣金材料呢，通常我们会选的什么材料呢？大家呢选的这个不锈钢是可以的，因为呢它可以用一些边角料，是吧？或者的话呢，我们也可以选择热进性钢板。热进性钢板的话呢，表面有一层这个芯层，而且呢比较厚，比较致密，它有这个保护作用，然后呢可以耐磨，可以防锈，是吧？好，这地方呢是一个张紧机构，张紧机构的话呢，这个作用非常重要，因为的话呢，我们这个链条的话，在这个使用过程中，它会受力，会受力的话呢，那肯定就会有这个变形，会变得更加长一些，变得更加长的话，这个时候我们就会想办法对它实现我们这个怎么样？张紧了，是不是啊？好，我们呢继续回到我们这方来看一下。好，然后呢，我们现在想一个问题啊，这个张紧机构的话呢，我们要想一下啊，张紧机构它要实现张紧，那必然有这个张紧的形成的问题。张紧形成通常是这个倍速链的这个截距的1到1.5倍，大家呢1到1.5倍，是吧？好，我们把这个罩子的话呢，把它隐藏起来，然后呢，回到我们这个结构来分析一下。在我们这个地方这个轴承最后呢，我们这个地方有6个销钉，这个销钉的话呢，可以对它进行一定的导向，是吧？这个的话也非常重要。好，我们呢继续回到我们这个设备来分析。好，然后呢，我们看一下，在这个地方的话呢，有我们这个轴承的话，这个柱子一起这个起到过渡衔接作用，是吧？我们把这东西呢把它隐藏起来。好，大家注意啊，发现了在我们这个地方有这一个叫喇叭口，是吧？这个喇叭口的话，这个作用的话，主要是起到这个导向的。为什么呢？因为我们这边的话呢，它相对来说比较窄一些，进入我们这个滚子输送器的话呢，它是2个线体，是吧？2个线体的话呢，之间有一定的这个距离，本身2个线体的运动的速度不一样，
然后呢中间有一点这个间隙，那这个时候我们防止它过渡的时候呢发生一些倾覆，可能卡在里面，所以说呢我们对它进行这个导向，主要是呢衔接两个线体，是吧？好，我们再注意一下同学们，我们进入里面的话呢，会发现在这个位置的话呢，很明显有这一个传感器，这个传感器呢大家注意叫慢反射光电接近开关传感器。为什么要有它呢？因为我们里面的话呢，你想想啊，这个滚子的话呢，你要运动，呢，我肯定给信号，是不是啊？所以呢，进入里面这个区的话呢，马上得到这个信号，滚子呢，它就马上会启动，然后呢，输送进去。好，完全这个板子完全没入里面的话呢，这个时候它会发现我照不到它了，这个时候呢又会得到一个信号，马上停下来，是不是啊？所以说呢，这个滚子它的这个启停是由这个慢反射光电开关照射到我们这个工作板，照射到我们这个白框框，它的话呢得到的这个信号，是吧？好，我们再次注意一下同学们，我们刚才讲到呢，你既然要往下面走，所以呢我们单独的研究一下，把这么一个结构的话呢找出来。好，稍等一下，这个地方我们应该是单独的打开过啊。好，看看这么一个结构是吧？这个结构图呢，实际上它是可以实现我们这个上下运动的。这方是一个叫无感气缸无感气缸呢。在这边大老师的话简单的介绍一下，因为它呢非常重要。无感气缸图呢，它这个作用呢主要是什么呀？主要是这个可以把我们刚才这个负载的话呢可以移上移下，而且呢它有很多这个优势是吧？比如说呢它这个占的空间小很轻，然后呢可以承载比较大的这个抗力矩，是吧？好，这个就是它这个功效。当然的话，选型过程中会涉及到它这个更高的精度的问题。好，我们不多说。好，我们呢继续回到我们正光设备。好，然后呢，我们要注意，我们这些滚子呢，它们之间要一起运动。一起运动呢，那我们这种运动方式的话呢，如果说在这个动作的这个实际上呢，我们称为联动。我们这个联动的方式呢，通常有3种情况。第一个的话是这个双白链链条，是吧？还有的话是这个窝带传动，还有一个的话是这个多气带，它可以让它们这个联动起来，这是第一个。第二个的话呢，我们看一下这地方呢，它这个上升运动的话，我们一定要考虑第一个定位，所以的话这地方有个定位螺栓。第二个图呢，我们这个定位的时候呢，它速度比较大，质量比较大，我们担心它这个会撞击到它，很大的噪声或者呢有冲击，所以呢我们对它进行这个叫液压缓冲器进行缓冲，把这个速度呢把它给降下来，是吧？好，接着呢就是类同的，包括我们这一块的话呢，大家看到的话就是这个坦克链。这个坦克链的话呢，这个作用的话，主要是把这一些气管还有我们这个动力线还有我们这个数据线是吧？我们这个传感器吧，是吧？那你把这个数据线呢要传递过去，然后呢通过我们这个拖链，这样的话呢就不会容易折到它，是吧？好，这个呢就是关于我们这一个结构它的这个详细的介绍。如果是呢大家呢觉得我们的课程对大家来说很有吸引力，然后呢想进一步的学习，大家呢可以加上我们的学群62553175，大家呢也可以用手机 QQ 直接扫我们这个2维码，直接加入我们的学群。好。